我给杯子里面放蜂蜜，我给杯子里面放可乐，嘿嘿，其实我放的是鲱鱼汁罐头，美人鱼喝了肯定会被臭晕的，哈哈，小朋友们，你们都不许发送666告诉他哦。我给杯子里面放糖果，饮料制作完成，美人鱼请喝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喝，美人鱼选一个人喝饮料吧。什么？不是他自己喝吗？白雪，你紧张什么？是不是干坏事了？没有。是吗？那我选白雪喝饮料。啊，我好吧，我喝。好臭啊，我忍。这是什么奇奇怪怪的味道？美人鱼要是知道我捉弄他，肯定不会放过我。哎呀，忍不了了。小朋友们早就发送666告诉我了，白雪放了鲱鱼汁罐头，哼，真是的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下一个小野，我给杯子里面放上草莓，我给杯子里放，等等，你别放了，肯定又是恶作剧。我把杯子给凯莉，不放就不放。我给杯子里面放牛奶，饮料制作完成，哈哈，我早就把凯莉的牛奶换成了辣椒水，哼，看这次是什么奇奇怪怪的味道吧。小野，选一个人喝饮料吧，饮料是草莓牛奶，肯定很好喝。小野，选我吧。可是我想给白雪。什么？白雪刚刚捉弄我，你给她怎么行？是啊是啊，快给美人鱼吧，哈哈。白雪这么高兴，肯定有诈。说，你是不是又搞小动作了？怎么可能？我可是连杯子都没碰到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这个饮料给谁好呢？给白雪的话，就在评论区发送000。给美人鱼就发送228，我听你们的。